花了很多米，美人呢依然没有追到手，那该停手还是该继续砸？其实都是愚蠢的选择。放弃了，那你之前所有的付出就会打水漂，那继续砸呢，有可能是个无底洞。所以来，今天所有给喜欢的女人付出过多的兄弟啊，全都给我听好了。这笔钱既然咱已经花出去了，那就必须要花的值，花的有性价比。那听完今天我跟你讲的这个故事，或许你会有新的解题思路。那这位兄弟呢，我们就暂且叫他熊哥啊，92年的。之前呢刷到过一个离他就5公里距离的一个小姑娘啊，直播间呢标题是什么？02年研究生跳舞养家。熊哥当时就非常好奇，是不是又是那种甚至还有点带看不起的脸色，就刷了一个小墨镜小姑娘挺漂亮是吧？然后直接问了一句，是不是又是国产剧情啊？好赌的爸，生病的妈，跳舞的他，破碎的家结果这小姑娘本来就是刚开播第2天委屈巴巴的干嘛？说自己就是一个孤儿，甚至还掏出证明来了，完事直接是哭着委屈着下播的。而熊哥这人典型的嘴欠心软，看到这小姑娘哭了，他心里肯定不得劲儿第2天直接刷了好几个华子给人家。那后来呢，这小姑娘也就跟熊哥自然就认识了，也出来吃了饭甚至呢在第一次出来吃饭的时候还给熊哥带了一个小玩偶，一只小熊。这个小玩偶直到现在还在熊哥的办公室，跟一堆珍贵的这种摆件是放在一起的，甚至还定期去摸一摸。反正两人已经认识1年多了。你们要知道，熊哥是天天挂在小姑娘的直播间里，硬生生把一个30多级的账号现在都刷到快60级了这姑娘也从一个几百粉丝的小透明变成了一个10几万粉丝的小网红。然后呢，重点来了，就在前不久也就是刚入冬的时候，熊哥他回国，他跟那个女生说想要见面，就私底下见一面。结果呢，约了这个女生3次都被拒绝了。熊哥当时是很不爽的，觉得这个女生在摆谱就说什么你如果不出来，那我以后也不刷了。那后来这个女生像是被迫于无奈一样就答应了熊哥说出来见一面吃个饭。结果等到吃完饭以后离了大谱这个女生居然发了一个视频，拍的是她跟熊哥吃饭的这个过程配文是什么？给粉丝的线下福利见面会。熊哥当时直接就是破防想着我给你刷了这么多，合着在你心里我就是一个普通粉丝呗？我是什么身份我需要你给我福利吗？你都是我捧起来的，凭什么？完事呢，熊哥就跟这个女生小闹了一下，也没闹出个什么结果。现在两人还相认。那熊哥呢，肯定就会觉得说，我这大几十个都将近100了，对吧？都扔出去了，总得有个结果吧。他也想让自己的这一笔开销变得有价值一点，所以呢，就来找到了我。OK， 兄弟们看出问题了吗？熊哥犯了一个大部分有钱男人都会犯的一个问题，你们总是觉得自己的条件是碾压了女人，所以对方就应该完全听自己的，对吧？你会有极强的掌控欲和自尊心，无论是直播间的兄弟这个就是找直播间的小美女，还是说你在现实生活中大部分的这个实力比较强的兄弟都会有这个问题。但是兄弟们，你们要清楚，人不是物品，而是独立的个体，每个女人的原生家庭生活经历都是不一样的我们就拿熊哥的例子来说这姑娘呢是孤儿，对吧？她从小就比别人会更敏感，毕竟寄人篱下。所以说熊哥砸了大几十个给她，她会怎么想？她能心安理得的收下吗？不会，她肯定会很恐慌，因为熊哥对她的好已经超脱了她的认知了，那她下意识就会觉得说熊哥是另有所图的。包括后来是熊哥也说了一句话，就是你不出来见我，我就不给你刷了以及熊哥还因为他的这个 vlog 视频去闹脾气了。那这些动作都会让一个女生觉得什么？就是让一个主播觉得说，你这人的目的是不纯的，你是想要控制我的，我在你这里也是没有尊严的，我没有得到任何的尊重，所以最后就会导致什么？女生她会下意识的想要逃离熊哥。当然了，这个女生肯定也是有问题的，毕竟她比熊哥小了整整10多岁他不懂这种事业有成的中年男人在男女关系里的一个强自尊心，所以我当时就给熊哥制定了一个计划，就是先通过自身的改变去进行一个2次吸引，去重新树立一个温和有这种大哥哥感的一个形象，然后我们再去对女生进行一个正向引导。后来呢，我带着熊哥提升大概有半个多月的时间准备就绪之后呢，我就让熊哥做的第一件事是什么？就是回到女生的直播间
因为熊哥确实已经刷了非常多了，所以直播间里面的几百号人都认出他来了。哎，弹幕都在说什么？哎呀，熊老板今天来了啊，这个场子要热了。甚至还有老粉丝直接问熊哥这么久没来了，哎，来给兄弟们发福袋呗。那这个叫做什么？叫做主场优势，气势碾压。你在我面前没大没小的 OK， 我不跟你计较，对吧？但直播间的兄弟们都懂，他们知道谁才是这里的大哥。那这个时候呢，我就让熊哥在公屏上说了一句话：最近在温柔娜娜的直播间里，兄弟们领福袋去那边。那这个温柔娜娜是谁呢？哎，刚好就是女生同一个公会的新人，最近人气呢也是刚刚起来。当时完事儿说完这些话以后，熊哥直接就撤离了直播间，没多久这个女生的消息就来了，就问熊哥说：你有必要这样做吗？我们俩之间有什么深仇大恨吗？我当时直接让熊哥这么回复的：我咋了呀？啊，这个女生当时怎么说的？她说：你在我直播间给别人引流，哎，你这人怎么胳膊肘往外拐呢？哎，我们当时怎么回的？不是你们不都是一个公会的吗？咋的？你想分家呀？那于是马上就秒回了：你别装傻了，你知道我在说什么。看得出来啊，这个女生呢是真的有情绪了。当然我们不要怕，很多兄弟看到喜欢的女生稍微皱下眉头，马上就会框架进式，就会去讨好去求和。所以现在你们会发现很多女生其实她没有真的生气，她会故意装作生气了啊，因为这一招真的会在你身上屡试不爽。但如果你能够做到不动如山，敢于去针尖对麦芒，那你就能从一众龟龟中鹤立鸡群，脱颖而出啊。好，我们当时是怎么回的啊？我们直接回啊，你是觉得我是那种给你刷了一点舍不得沉没成本啊，就不舍得去看别人直播间的人吗？女生当时又回了：我没有这个意思啊，我是觉得你现在不想看我可以，但是没有必要让其他人走吧。那我们也接着回啊，我们说我可没让人走啊，我只是觉得你没有必要把他们也当傻子。现在这个环境啊，讲这个投产比，总不能我明知道会亏还可劲儿让别人也投吧？啊，女生当时就回复了，说什么亏啊？他们亏什么了呀？我们直接就用女生的话去回复她，说你别装傻，你知道我在说什么。女生她当时想了很久啊，就直接回复说：我实在不太懂你。你觉得你给我刷了礼物，我就必须对你言听计从是吗？我不要工作，不要事业，就在你身边做个花瓶是吗？你是不是就想要这样？好，其实女生这里呢，她算是袒露心声了。虽然情绪是愤怒的，但是如果不聊到这一步，可能兄弟永远都不知道女生为什么会冷淡自己。那这一步的这个撕破脸皮其实是必经之路，所以不要怕麻烦啊，有麻烦有问题我们才可以去解决麻烦，解决问题才可能会越来越好。怕就是怕什么？怕很多兄弟连问题都不知道是什么啊！这里呢我们也直接回复了呀，礼物也好，外卖也好，我给人花钱从来不意味着我想和你发展什么关系，只是因为你在这段时间给我提供了足够的情绪价值，而我手里恰好呢也有一些钱可以给你一点物质上的反馈啊！我希望每一个收到我礼物的人都是开心的，而非胆战心惊。我只是在为我近期的快乐买单，而不是想购买你的后半生，或者说你的其他什么东西啊！女生回复了，她说：你如果是真的这么想的，那就好了，但我还是觉得你这个人控制欲极强，只要我做的事儿超出了你的预期，你就会发火。哎，兄弟们，这里应该怎么回复呀？是去跟女生承诺吗？哎呀，我之前是我不对，以后我不管你了，以后我不控制你了。一旦你们发出这种话，那直接就是死局，知道吗？这里我们是绝对不能跟着女生的节奏走的。那我们当时是怎么回复的？你想多了，乖乖，你又不是我的什么宠物，我为什么要控制你呀？至于你说的你不想放弃你的事业，我是非常认同的。做我的女人完全是可以不用工作也有自由的啊！当然那样的话，我不会只有一个女人。那女生这里就直接回复了呀，说我就知道你们这种男人都是花心大萝卜，所以我必须要有我自己的事业，我是不可能当金丝雀的啊。女生这里啊，她是没有否定我们对她的暧昧称呼的，对吧？而且她说的话明显也是把自己给带进去了。所以我们给女生的最后一个考验就是
那我以后可能就很少来支持你喽。既然你觉得是你自己的事业，那我相信你一定不想通过我的帮忙来完成。好，那这里啊，如果女生是个唠唠的话啊，她一定会反驳，对不对？但如果女生对兄弟真的有好感，她就会认同这个观念，但同时她也会担心以后兄弟真的就不跟她联系了，所以她会通过其他的方式去挽留兄弟。果然啊，女生当时回复了，说礼物可以不刷，约会可得你买单啊。所以女生这里说的是什么词儿？约会，那是什么意思啊？其实大家都懂。那今天这个故事我就想讲到这里。我希望所有已经给女生付出过不少的兄弟们，第一，不要因为你的沉没成本而继续去撞南墙，或者说表现出来的整个状态会更加的让人想要逃避。第二，这个钱既然咱们都已经花了，就让他要花的值，但是一定要找，要么就找专业的人士，要么就是一定要去学习一些专业的两性情感知识。如果你继续用错误的决策去进行下去，那你花再多依然只会打水漂。记住一句话啊，教哥经常说什么？弱者遮掩情感，强者都会失人心。下课。